在游戏里，有些村民交易你可能根本都不知道，但他们的价值能彻底颠覆你的游戏走向。在本视频中，我为你整理出了16种最强大的村民交易，它们能让你轻松获取最有价值的稀有物品，甚至是几乎免费的绿宝石。如果你还在傻傻挖钻石做装备，那我告诉你，你就落伍了。你只要有一个专家或大师级盔甲匠，绿宝石直接能换一整套钻石装备。听清楚，不是铁装备，是钻石装备。而且更夸张的是，你完全不用再跑矿洞去挖钻石，只要你有绿宝石，你想要几套钻石盔甲都行。那问题来了，怎么快速把盔甲匠升到大师级呢？其实很简单，只要用铁钉跟他交易，一直提升他的经验，就能直接提升到大师级。如果你已经有了铁傀儡农场，这完全不是问题。接着的步骤就简单了，你想要胸甲用绿宝石换，你想要靴子也是用绿宝石换，整套钻石装备还自带附魔，是不是比你挖矿还轻松呢？最重要的是，如果你再搭配上僵尸化村民和村庄英雄效果，交易价格还能再降，有时候1块绿宝石就能直接换1个钻石盔甲，你说爽不爽？是不是比刷怪探索挖矿还要更划算呢？再来，我们要介绍一个来自农民的大师级交易，那就是用绿宝石买金胡萝卜。为什么说它强？因为金胡萝卜是游戏里最顶级的食物之一，它们提供了大量的宝石度，而且可以堆叠。吃下去之后，你几乎不用再担心饥饿值掉得太快。比起面包、土豆这些基础食物，金胡萝卜绝对是最棒的。重点是你完全不用自己去合成，可以节省很多种植和制作的麻烦。而农民直接让你跳过这一切，3颗绿宝石就能换到3个金胡萝卜。但这还没完，因为我们能通过打折，最终将1颗绿宝石换成3个金胡萝卜。最后，如果你有了稳定的绿宝石，就能和农民获取最佳的食物来源。我敢说，这是所有村民交易中的终极核心。我说的就是图书管理员的附魔书交易。这个交易能让你获得梦寐以求的修补附魔书，但它的能力远不于此。它几乎包含了所有游戏中的顶级附魔，除了视频中你看到的这些附魔书。如果你刷出的不是你想要的附魔，别担心，你只需打掉它的奖台，再重新放回去，它的交易列表就会完全刷新。不断重复这个步骤，直到你刷出修补或其他你想要的附魔术。我强烈推荐你刷出其他附魔，包括效率5、时运3、耐久3、精准采集、力量5和保护4。有了这个交易，你就能轻松打造你的神装。接下来这个交易绝对是我的最爱，也最推荐你们一定要搞的，那就是支剑师用木棍换绿宝石。为什么这么夸张呢？因为木棍几乎等于白送的绿宝石。我们拆开来讲，支剑师在新手阶段就会提供一个超级离谱的交易，32根木棍相等于1颗绿宝石。听起来还行对吧？可一旦你搭配上自动竹子机，这交易简直无敌。大家都知道，竹子在麦块里生长的速度是快到离谱，你只要用一个活塞、红石观察着，做个简单的自动竹子农场，就能源源不断拿到竹子，把竹子合成木棍，再去找支剑师换绿宝石。这时候木棍对你来说就是完全免费的，这意味着你根本不用去矿洞挖矿，也不用刷怪农场，光靠木棍就能买钻石装、食物、附魔术等等。接下来要讲的交易简直是地形送给玩家的福利，那就是石匠用粘土换绿宝石。你知道吗？石匠在学徒阶段会提供一个很强的交易，10个粘土球相等于1颗绿宝石。听起来是不是还好？但如果你的基地附近刚好有苍玉洞窟，那这交易直接变成白送的绿宝石。这是为什么呢？因为苍玉洞窟里粘土多到你根本挖不完，水池、海底都是厚厚一层粘土，你随便挖几分钟就能塞满你的背包。而且最重要的是，粘土还可以通过泥土加上滴水石锥无限合成。简单来说，只要你有一堆泥土，再放上滴水石锥上进行等待，粘土就是无限的。换句话说，石匠这个交易几乎就是个印钞机。当然，在后期它并不会派上用场，但前期真的很棒。但是也别忘了搭配上僵尸化村民和村庄英雄效果，还能用1个粘土换1颗绿宝石，后期或许还能用上。在麦块里，如果你说什么资源多到泛滥，那绝对是石头。
特别是当你拿着精准采集的镐子，疯狂的在地底或高山上挖掘，你的背包很快就会被石头给塞满。而这位石匠村民就是你点石成金的关键，他能用20个石头换取1颗绿宝石，这等于把那些堆满箱子你本来想丢掉的无用石头，直接变成用不完的绿宝石。武器匠最强大的地方在于它能卖你钻石剑和钻石斧。这2个工具几乎是前中期最重要的战斗装备。钻石剑能大幅提升你的输出，而钻石斧不仅伤害高，还能在战斗和伐木中两用。虽然这些武器会带上一些随机附魔，但这些附魔取决于你的运气。这里要提醒你，这个交易每天有3次的数量限制，但这根本不是问题。只要你持续与武器箱做购买，就能稳定的获得任意数量的钻石剑和斧头。这个交易还有一个隐藏的优势，就是分解附魔。你可以用砂轮洗去这些购买来的工具，轻松获得大量的免费经验值。然后我们可以将这些工具放上铁针，获得我们想要的附魔。接下来要讲的是工具匠。当工具匠升级到专家和大师级的时候，你就能解锁一个非常实用的交易，那就是用绿宝石直接买钻石工具，就像是镐子、铲子、斧头，这些全都有。通常还会自带附魔，虽然是随机的，但有时候会刷出意想不到的好东西。这个交易最大的好处就是能让你完全跳过挖钻石的过程。对于刚进入中后期的玩家来说，不用再花时间到处找矿，直接刷几个工具匠就能拿到一堆钻石工具。同样的，就算工具附魔不理想，你也可以用砂轮洗掉，然后拿去重新附魔。这样一来，绿宝石就等于变相转换成了经验和工具，还是蛮不错的。渔夫听起来好像没什么用，但实际上它的一个交易非常强，那就是用线换绿宝石。为什么说它强？因为线在游戏里其实很好获得。假设你有专门盖刷线机，那更是无限供应，完全不怕缺了。这个交易最大的优势就是能把一堆原本没什么价值的线直接转换为绿宝石。这个方法能让你快速积累绿宝石，去换取更有用的物品。除此之外，渔夫也能卖你一些食物和钓鱼相关的东西，但那些都不算是特别核心。真正值得关注的就是这个线换绿宝石的交易。所以如果你有刷线机，渔夫绝对是你要培养的隐藏宝藏村民之一。牧师的交易里有一个非常值得关注的，就是用金锭换绿宝石。很多玩家会觉得金矿不怎么稀有，但如果你有盖一个主人塔，那你就会发现金锭会变成几乎无限的资源。你可能没想到的是，主人塔除了提供海量的金锭，还会同时产出大量的腐肉，而牧师刚好能同时回收这2种产物。这意味着光靠这些掉落物就能轻松换取海量的绿宝石，金锭和腐肉瞬间转换成了最有价值的货币。说到绿宝石的最稳定来源，盔甲匠绝对能排进前3。它除了能用绿宝石买你的钻石装备，还有一个非常强大的交易，那就是用铁锭换绿宝石。这个交易的威力完全取决于你是否拥有一个铁傀儡农场。虽然4个铁锭换1颗绿宝石听起来有点小亏，但别忘了，当你的铁是零成本无限量供应时，这个交易的性价比就直接拉满。所以想要实现真正的绿宝石自由，盔甲匠的铁锭换绿宝石绝对是必不可少的一环。农民绝对是在游戏里获得稳定绿宝石来源的最佳交易之一。他接受各种农作物交易，而这些东西都非常容易大量种植。但其中最为有效的，无疑是在老手阶段就解锁的西瓜交易，只需4个西瓜就能换取1颗绿宝石。这个交易为什么那么强？因为西瓜的产量惊人，而且你可以轻松的将它自动化，哪怕你只建一个简单的西瓜田，它的收益也是蛮不错的。如果你想追求更高效率，记得在破坏时使用带有精准采集附魔的工具来收割，这样每挖一个方块就能获得一个完整的西瓜。相对于20到30个才能换1颗绿宝石的马铃薯和小麦，西瓜的交易更是划算不少。更重要的是，当你的西瓜田在自动生长时，你完全可以去做别的事情，最终依然能获得大量的绿宝石。很多玩家一提到渔夫，第一反应就是鱼类相关的交易，但其实在大师级的时候，渔夫会解锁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交易，那就是用船换绿宝石。这个交易的强大之处在于，船的材料几乎等于无限的，只需要一些木头就能合成大量的船，
而木头在游戏里是最容易获取的资源之一。你只要一直砍树，就有源源不断的材料。换句话说，你用最廉价的木头转换成船，再拿去换绿宝石，这就是一个超级划算的资源转换。说到这件事，很多人会想到早期用木棍换绿宝石的超强交易，但其实到了大师级，它还有一个更冷门却同样逆天的交易，也就是用半线钩换绿宝石。如果你在生存世界里有盖一个刷钩机，那你就不用合成半线钩，直接换取大量的绿宝石。这意味着你几乎不用任何额外的投入，就能源源不断的把废物转换为绿宝石。屠夫是大多数玩家都忽略的村民，但他的交易到大师级也是很强大。你能用甜浆果和它换绿宝石，最一开始只能用10个甜浆果兑换，但是如果你把村民僵尸化后，就只需要3个甜浆果。如果再搭配村庄英雄的效果，就可以用1个甜浆果兑换1颗绿宝石，这简直太神了。所以说，大师级的屠夫也是你获取大量绿宝石的来源之一。现在我要介绍一个很多人忽略的交易，那就是图书管理员出售的玻璃。你只需要1颗绿宝石就能买到4个玻璃，听起来可能不算什么，因为很多玩家会直接去挖沙子烧制玻璃。但是这个交易的好处是，你完全不用浪费时间去烧制，也不用花时间去挖沙子，只要你有几个图书管理员，就能快速获得大量的玻璃。举个例子，如果你有10个图书管理员，几分钟之内就能换到几百个玻璃，这比自己烧还要来得更快。而且这个交易还有一个隐藏用法，你可以把这些玻璃合成玻璃板，然后再卖给制图师。这样一来，你不仅能拿到大量的玻璃，还能在卖玻璃板的过程中赚回绿宝石。这意味着你实际上可以做到绿宝石不减少，反而增加，途中还可以赚取大量的玻璃。这是一个非常强大，但很多玩家没有注意到的交易。